这车是我花1万块钱收回来的，马上要开这台车回我们邯郸大名过年了，跑长途400多公里，打算把这台车好好的检查一下。借这个机会也给大家分享一下跑长途之前怎么检查自己的车子，特别的简单，认真的把视频看完，省得在半路给你抛锚了。第一点就是检查机油，把机油尺拔出来，这个时候给它擦干净，再放到这里边，再拔出来看一下咱的机油尺，这机油到什么位置了？上面这个代表上限，下边这个代表下限。正常的机油液位应该是在这2个点的中间偏让的位置。如果你的机油过多，容易跑起来动力不足，油耗升高。如果机油缺少的话，在高速路上跑着，发动机会拉高。第二步，检查刹车油，刹车油对泵在这儿，上面也有2个刻度线，一个上限，一个下限。刹车油的液位应该是2条线的正中间，如果液位太低，低于下限，在高速路上跑的时候容易刹车失灵。第三，检查防冻液，这个就是咱防冻液的蓄水壶，这里边也有2根线，是不是？咱就看这个防冻液有没有低于下限，如果低于下限，说明你这台车防冻液在漏，咱们跑长途的时候一定给它修好，否则上了高速以后特别容易高温，高温以后就容易抛锚。还有一个特别重要的点，如果您的车是从南方要开到北方特别冷的地方，换防冻液多少度的，或者玻璃水这些重新更换，要不然到了北方容易给它冻裂了。第四，检查电瓶，冬天的时候电瓶容易出问题，我告诉您怎么检查啊。一般这个电瓶有个观察孔，把灰尘擦掉，检查里边的颜色，绿色代表这个电瓶正常，黑色代表电瓶电量不足。如果是白色，需要电瓶马上就更换，否则你到服务区一停下来就打不着火。这个时候你要后备箱备一个大电宝也能解决问题。第5点，检查发动机的皮带，你看就是这个，咱们主要检查这皮带有没有老化裂纹，不是要检查它正面，而是检查它的背面，这一面如果有老化开裂的，赶紧给它更换，不能直接去跑高速，否则皮带特别容易断裂。第6点，检查4条轮胎，轮胎检查特别简单，你就看这个轮胎有没有鼓包或者破损，如果有的话就要注意了，跑高速之前一定要给它换掉，否则在高速路上非常容易爆胎。另外还要检查这轮胎的花纹有没有磨损到安全线以下，如果花纹已经跟安全线平齐了，那你这个轮胎也要马上更换，否则你在高速路上遇到湿滑路面非常容易侧翻。还有一点很重要，检查一下胎压，如果自己有工具可以检查的就自己检查，自己没有的话就赶紧去修轮胎的店。你看我这个胎压是 1.95， 正常胎压是 2.5， 咱就需要给它补一下。还有一点非常重要，在高速路上一定要及时注意咱的仪表盘。来看仪表盘上这么多的灯，各种颜色的灯都有，你就记住了，黄色的灯亮了，代表你这车还能开，但需要开到服务区去检查。如果是红色的灯亮了，需要停到应急车道上马上停车。如果是绿色的灯亮了，代表你这车是正常的。那这么多个灯，每个灯的作用是什么呢？我给你做了个表，你可以点赞收藏并分享，关键时候能有大用。最后祝大家开车一切顺利，关注我，每天学一点汽车知识。